也常会说：“任平，你打一拳，一拳上去，吴老师一拳怎么样？拳对拳碰在一起，我的手马上收回来。哎，为什么？感觉到老师在教我什么？因为我像触电一样的收回来，因为老师用的是象鼻拳。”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来聊一聊高老师带我们去向吴少林老师学孙膑拳64手。在那个时候，老师安排省立体专的体育场的大厅，让吴老师来教授我们孙膑拳64手。在学孙膑拳64手之前，高老师已经教了我们32手、96手及孙膑拳的一些基本动作。孙膑拳基本动作，例如马步的奔、砸、马步的劈、撑掌，这些动作是我们的基本功的练习。孙膑拳的散手方面呢，它就有一步三掌的介绍，然后呢，还有劈打蹬、挑打蹬，跟什么样冲打、挂踢这些动作。就是练招不练套的那个时候，都在练这些孙膑拳的招式。那个时候吴老师的年纪呢，大约在我看来应该是近60岁了。可是他的身手呢，非常的利落干净。举个例来讲，吴老师在教我们动作的时候呢，他一个拔根先脚，一个奔拳，接着一个后跃，就是个虚步打掌。他接着迅速的怎么样，就是个冲打，一个挂踢腿，然后一个上步回身，就是一个独立步搂手抹面掌。这个动作他是一气呵成，把这个动作一次做完，让我们感觉到这位老师他的动作身手干净利落，稳如泰山，动作不动摇，就一气呵成把它做完，让我们钦佩不已。在他那个时候的年纪，我们那时候小孩子还不到20岁，看到他老人家这样的一做，打心中里的钦佩，我有这种功夫多好。可是吴老师的乡音太重，有时候在讲一些话的时候呢，多半的我们这些师兄弟听不清楚老师在讲什么，因为山东口音太重。而我是在眷村长大的小孩，大约呢能掌握到6、7分，有时候还做一点小翻译跟他们讲明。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，常常猜吴老师在教我们什么，说些什么。那吴老师在教功夫也有个特色，吴老师教学的时候，他从不绘画，话不多。他看你招式的动作上呢，有一些不到位，他直接劈他上来就一掌打下来。那你的掌呢，像这边投不到，就啪就把打到头了，你就必须什么用力的去支撑。他打不下来，他就会微微的笑，表示说你知道这个地方在什么地方位置。他踢你也是一样，他一踢你这个掌呢位置一定要带下来。但你没带下来，一脚就把你踢到你的膝盖骨，你痛得要命。他是这种教学法，让你明明白白了解一招式，它是怎么样，是有它道理的，不是随便比一比，画套路就好。所以在那时候跟吴老师在学功夫的时候呢，亲身经历到什么在练功夫。而后呢，吴老师呢也常教我们练一些散打，散打里面呢有很多动作呢完全出自于怎么样孙膑拳的动作，也常会说：“任平，你打一拳，一拳上去，吴老师一拳怎么样？拳对拳碰在一起，我的手马上收回来，因为我像触电一样的收回来，因为老师用的是象鼻拳。”深深感觉到孙膑拳里面很多小小的技巧当中，它藏着怎么样奥妙在里面，你必须亲自体会，才感受到老师在教你功夫。所以老师嘴巴说的不多，亲身让你感受到招式的含义用处在什么地方。这是在吴少林老师那边学习到特别的多。有时候跟吴老师也会叫我们怎么样打6合棍对练，那6合棍对练我们也学过啊，可是吴老师练的打法又不一样，他真打一样，他上去啪，他是没有不让你连着你的棍上去打，你就必须赶着他去回应他。那吴老师就会笑，你动作一慢就打到你的头或打到你脚。吴老师不管在练拳术，在教拳术，他还有个特色，他不是一招一式的教，他是一个串联的就教你了。就我刚刚讲的一个先跟把脚了，啪一打，他一串教完以后，你就做给他看，
幸好我们在那个时候，高老师有教我们，教不过3，教了3遍你不会，他就不教了。所以我们打好怎么样？这一串的动作一看了1遍2遍，我们就能上手。所以吴老师对我们这些学生呢，非常的高兴，常常微笑的看着我们，呵呵的笑。吴老师有一些生活习惯也是很有意思。早上一大早，老师喜欢泡杯大的浓茶，抽着烟，看着我们这些学生呢，5、6点钟呢，有时我们5点钟就到老师的家，到山里面去。吴老师抽着烟，看着我们怎么样，在热身，在做活动。这个时候老师很高兴，笑一笑。不时的老师在做一些早点的时候，也偷会瞄我们一下，然后让我们来吃些老师馒头夹蛋，这是老师的生活趣味。所以在此也很感谢高方贤老师栽培了我们，也更感谢吴少元老师无私的指导我们。在这里呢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大家。